今天是国庆日，哇，天气好好，哇靠，这个天气。镍氢电池啊，先用镍，我们先用镍氢电池试。OK， 然后我们的 GPS， GPS 要归零。然后一样啊、哦，用双面胶粘。那个镍氢效果就已经很好了，越野车果然不一样。还有它是因为是 BLDC 的关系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湿度是多少。镍氢的话，这样子就已经是23公里。OK， 好，镍氢用过了，我们现在换成是两个 cell 的锂电池。OK，two cell 锂电池，这电池比较大颗哦。现在一样是做归零动作。现在是两个 cell 的锂电池，感觉明显很有力哦。感觉后避震好像衰退很多耶，感觉整个后避震衰退好像很多，修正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样子24公里 ，OK。好，这样子我们是24公里，两颗 cell， 看怎么进步没有很多。好，我们现在装的是三个 cell 的锂电池，给你们装三个 cell 的锂电池。好，我们一样是有归零。好诶、哇、很可怕哦，这声音听起来就很可怕哦。这是三个 cell。哦，感觉没办法刹车了。这很吓人哦，这种速度。呜，吓死人！速度，我们这次我所有车子里面最高纪录了，34公里。哇，吓人，34公里哦。
我现在是把 Gyroscope 的功能关掉，那我现在把它调到最大。感觉很明显的车子变得非常非常的稳定，而且非常好操控。我们是一个 Gyroscope 完全关掉的。你会发现到是感觉车子不太容易受控。那基本上我们今天的测试就到这边。